生。最近呢，天气逐渐转凉，放假在家又不想出门，但是又想要进补，怎么办呢？今天我就教大家做一道要素简单的料理。该如何用鸡精做料理？药膳满福小火锅，高丽菜铺底，放些豆腐、豆皮，加点青江菜，一大把金针菇，3只炒虾提味，1小把冬粉。这次总算加肉片了，加水8分满，中火煮沸，转小火淋上鸡精，加蛋，盐巴可加2匙哦。一道简单料理就完成了。